真心为您把关 ，SUM 里程保证，我承诺。大家好，我是建华汽车的小吴，今天要为各位介绍的是这台2011年 Toyota Altis。接着我们来看一下这辆车的里程，这台车的里程目前是107256公里。我们看一下方向盘的左上方，方向盘左上方是胎压侦测，让你可以在行车时更加注意的安全。接着我们看一下中间的部分，中间的部分有车用萤幕，车用萤幕不外乎数位电视、卫星导航以及收音机、蓝牙音响等等功能，设备都还功能正常。今天介绍的是这台2011年 Toyota Altis。如果你喜欢这支影片的话，欢迎按赞、订阅、加分享。如果你喜欢这台车，欢迎来建华汽车找我。我是小吴，我们下次见。实在就是 SUM。